把这个人打马赛克，然后也把他的手手打马赛克。他是谁？他是吴益政的儿子，对，也就是我们刚刚谈到的那个记者的弟弟。弟弟，吴益政是爸爸，对，他是记者的弟弟，对，送给您白痴立委，比了一个手指，然后好，上面有人说啊，原来是488仔的儿子啊，好坏哦，是，我是吴益政的儿子，我过得很好，我认真追求我的理想方式，我爸现在不在从政，认真上班，下班的乐趣是等等等等，我姐毕业后在媒体兢兢业业，她下周要去哇。他要去乌克兰呢，哦，他认真对待他的每一份工作跟每次采访，每天在追我老板文章底下有插话等等等等，反正就回骂这个上面的人，意思就是说他在帮他姐姐抱不平。他姐姐兢兢业业，下礼拜还要出差到很远的乌克兰去采访，结果在采访黄国昌的时候，记者节的前夕被黄国昌彪骂。我要请教一下同为记者的小玉。弟弟出来帮姐姐抱不平了，这一定要的啊，这一定要的。弟弟挺姐姐，这不要说弟弟挺姐姐了啦，我们记者一定是挺记者的嘛。当然，我刚刚已经花了很大的篇幅了，去讲述说这个记者的问话完全没有问题，而且完全非常专业。他会不会越惹越多人啊？而且坦白讲，他对黄国昌是非常非常友善的，他直接就是帮黄国昌，你的这个为什么你的这个律师执照，美国律师执照暂时的被这个 suspend 的这样的事情，所以他还帮他讲英文呢，他对啊 suspend， 因为我们也是从国外里读书回来的，所以大家不太讲。我们今天英文小教室，对，我们要跟那个补教名师评的这样。好，那所以啊，我觉得就是说黄国昌这件事情你是惹众怒啊，不要以为就是说，因为这样。你如果说未来你要选副总统，你变成说你南部这一票，你就已经根本就已经就得罪人家，而且坦白讲了，你吴益政他曾经。这个帮民众党，不要说帮你黄国昌，帮民众党去冲锋陷阵。当时是去南部打天下，南部是对民众党来讲是一片沙漠，有些人愿意帮你冲锋陷阵，去帮你拼第一届的这个高雄市的市长。那刚刚义山哥有提到过往嘛，就是说后来吴益政虽然得票成绩不佳，可是我必须讲，好，但你柯文哲当时是怎么讲人家的？就说啊这不好啊啦，就说就马上用完就急丢，人家吴益政这边就觉得你很无情了，现在黄国昌你再来踩这一脚，那我真心觉得你黄国昌，你不要说今天这个什么核三公投，你又得罪了这一票的这个屏东人，你现在连高雄这一票你都得罪了。对，我认为说你南部你这样子的表现我真心只会觉得说以后卢秀燕会跟你烂屌屌嘛，她在烂屌屌的时候的同时，会不会想到说哇我抱了一个美国人的爸爸？我觉得卢秀燕要开始好好审慎评估，你2028你的搭档真的是要找这个人吗？我真心觉得他今天这样的行为已经得罪了，包括我们的媒体同业，包括南部人，我觉得他得罪太多的族群了。我觉得今天他的弟弟帮姐姐伸张正义，正好啦，也帮我们记者去跟民众党，就是我觉得民众党很可惜，他们找了一票的媒体人，你从徐府、吴怡轩、杨宝珍，你找了一票的媒体人，陈志涵也是，对，还有最近他们有吸一个张彤，对他们真的找了很多的媒体人进去，可是为什么老是媒体这一块他们处的就是处不好？真的，他们就觉得说只要靠直播就可以嘛。可是坦白讲，他们每次就是又在抱怨媒体对他们不公平，说什么啊媒体采访啊都永远都没有他，都不找媒体都不来这样，那又爱抱怨这件事情。那媒体真的来了，然后你对媒体态度又这么差，我真心觉得9月1号你们真的还要祝媒体记者节快乐吗？我觉得这不是真心的。义山要补充啦，因为你是民众党创党党员嘛，结果现在弟弟出来帮姐姐也帮爸爸抱不平了，你怎么样看？会不会黄国昌越惹越多人呐？对，其实他们的家庭非常的团结啦。吴益政其实是不只是一个好议员，而且是一个好爸爸。所以他们每次参选了，包含那一次被大家嘲笑4%，他们姐弟都有在帮他们爸爸来做相关的拉票，因为毕竟年轻人嘛，吴益政相对来讲会比较是老议员，所以他们需要年轻人支持，所以才传出所谓的韩冰嘛，所谓的韩冰第2的那个概念，因为韩国瑜落选之后要去抢做个蓝白之间要去抢韩国瑜那个选票的时候，他们会去打出所谓的韩冰第2这个口号，表示他女儿跟儿子都非常挺他爸爸，而这件事情表示
说真的，这个吴若颖就是这个记者，也从来没有说过他是他是谁的儿子的女儿。所以这样的情况下，你对一个记者本身这样子一个不礼貌的作为，其实这个记者我认识一阵子，因为他每次他们有台有新闻要评论的时候都会来找我。他其实你回答不出来，他都会提点你，说我们要问什么方向。是一个客气的人，是非常客气的人。虽然他的问题都很尖锐，所以你有时候会不知道要怎么回答。但是我要讲的是说，幕僚有问题啊。徐府明明就在旁边嘛，你今天发了彩通，即使没有读访，你作为一个幕僚的工作，以前我做过幕僚，非常清楚啊。记者如果那边柯文哲今天心情不好或太热，不想要被读访的时候，其实柯文哲是有问必答了，他甚至是没有发读访的行程，只要你站在那一边，他都会自动跑过去跟你聊个几句。柯文哲是这样子的人嘛，所以我们很少这样的情形，但是也有所谓的重大议题我不想回答的时候，那时候你的幕僚就说今天我们就没有读访的行程，请各位记者就抱歉。徐府，你作为一个副秘书长，你让你们的党主席直接被问你们不想回答的问题，这就是失职啊！这就是失职啊！是你幕僚失职，你怪到记者媒体身上，而你徐府自己本身不就是媒体出身的吗？对，你觉得你们今天党主席这样对媒体讲的话，如果你是当初你是这个记者，你会怎么样反应？一定生气啊！吴若颖这个记者已经表现得非常好，他态度非常温和。要是我直接呛了，要是其他记者可能都直接呛了。怎么可能还会说主席可能天气太热，你要不要去补妆？好像就安慰主席你是不是太热了，心情不好，所以才讲出这句话，还在帮黄国昌圆哦。你就知道吴若颖这个记者，他的心态非常的健康，不会因为黄国昌的这种骂人家的87问题的这种事情来做生气或惹怒他嘛。而且我要讲的是到乌克兰。绝对不会是去旅游啦，就是战地记者嘛，你就知道说一个记者的生涯，他最危险的地方他敢去，他怕你黄国昌哦，怕你黄国昌那个嘴炮而已哦，他直接要面对的时候，乌克兰有可能的炮火的威胁的时候，他都不怕了。要去乌克兰可能进行采访的时候，你黄国昌你怎么样去面对这样尽忠职守的记者？而在记者前戏，所有的记者，这已经不只是各位那个记者，我反而觉得他没什么情绪，他弟弟生气。整个记者圈全部暴怒嘛，不管蓝媒绿媒啦，这件事情就不可能让一个政治人物这样子羞辱所有的媒体嘛。而以后的媒体记者他怎样去面对政治人物采访？如果黄国昌你这件事情不道歉，我直接讲。民众党，你们以后不用再经营媒体关系了。而且作为一个党的党主席，他现在惹怒了所有的记者，然后也惹怒了自己党员的家庭。哇塞，这个党主席也真是很威，很威，给你一个赞。